五成注意，少年意怒学难成，志存光阴不可轻。未到地动春草梦，该前五叶已秋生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